我家有2只吞金兽，为了让它们少玩游戏、少看电视，买了太多玩具。我甚至还单独隔了一间房间当它们的玩具房。玩具玩多了难免会玩坏，大部分都是我捣鼓着修好的。有的玩具不值几个钱，但孩子喜欢玩的时候就非常的宝贝。修好后他们就会非常开心，而且一句爸爸好厉害让人非常的有成就感。也顺带让老婆知道我买的这些电动工具是真的有用武之地的。所以现在把修复的方法和过程准备做成个系列，长期持续分享出来，给大家一个买工具当厉害家长的机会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开始。第一个修的是这个断裂的遮阳棚。2岁是给他买的这个娃娃屋，现在7岁了，还非常喜欢拿着小人在里面过家家，然后在雨棚上跳啊跳啊，就把它给踩断了。重新做一根需要的工具太多太麻烦了，特别是还要做的平整度和精度特别高，那就更难了。最省事有效的办法就是填补这个断掉的缺口。手边刚好有之前空调填缝用的密封胶泥，随便个其他孩子玩的橡皮泥也行，用它就可以取出缺失部分的形状和大小。比对好之后，剩下就是想办法生成这个缺失的部分了。我先用的是502加苏打粉，1层502，1层苏打粉，就这样叠着往上撒，很快就能填补出来。之前用这种方法修补过其他缺口，硬度还是非常理想的。切削掉多余部分，然后再打磨一下，断裂的缺失部分就这样生成好了。量下开孔尺寸，确定下圆心，再开个孔，理论上就可以安装，就修复好了。那没想到打孔时翻车了。苏打粉和断裂处的结合强度看来还是不够，看来它只适合填补，不适合做主要的受力点。于是我换成了锯末，进行了再次的尝试。如果这次再断，我就准备往里面拧2个气螺丝进行直筋了。没直接拧螺丝是因为螺丝后打孔比较麻烦，最后还好没事，看来锯末的强度略胜一筹啊。剩下的工作就很简单了，把它装好，对好孔，拧上螺丝，这样就修复好了。第2个要修的是断臂的莱德，对玩偶来说缺胳膊少腿简直太常见了，因为关节里面都是这种又细又脆弱的塑料件，它的修复其实也很简单，你只需要把它之前塑料的关节件换成金属的就好，也就是拧个螺丝，但前提是你得找到刚好一样大尺寸的螺丝。这里就凸显出我常年收集零件的好处了，10来年的积累，各种尺寸的平头、尖头、钉子、膨胀螺丝、垫片里面都有。每次缺螺丝时都能一下找到合适的大小，标记下植入方向和深度，用这种超细的钻头预钻孔，避免等下拧螺丝时候拧裂。然后莱德的合金肩关节就装好了，身子拽烂它都不带断的，主打一个修完之后更结实。爸爸，我刚刚就是这样使劲往这掰的。你可真厉害。最后还修了下女儿的橡皮，虽然它是文具，但实际上也就是个玩具。前段时间给我说按着太费力，然后这几天索性完全不工作了。拆开一看是里面金属片错位了，肯定是摔地上摔的了。把它复位后就可以工作了，但按钮按着确实有点费力。拆开电机看下里面的构造，这个小按钮应该就是按压开关，给它下面加个垫片应该就好了。这种情况下用木片当垫片最合适了，再卷点双面胶进行固定。再把垫片小心的放进去，装上电池先试一下，果然好按了，轻轻一碰就转了。OK， 又完美搞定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小孩真幸福，各种工具全是自动的。本期就到这儿，攒够几个坏的再发下期。